大家注意看啊，咱们把鸡蛋、鹌鹑蛋都给它放进电饭锅里面。接着呢，咱们再倒入1包方便面的调料包，倒入2圈的老抽，再倒入3圈的生抽，用勺子呀给它搅一搅。瞬间呢，咱们就解锁了一道乡巴佬卤蛋的家庭版做法。做法呢非常简单，做出来呀比外面还要好吃。搅匀之后啊，下面重点来了啊，咱们呢要准备1瓶这个冰红茶，给它倒进去。这个呢也不需要倒太多啊，只需要没过这个鸡蛋就可以了，像我这样子。然后咱们给它盖上盖子，直接呀按煮粥键，咱们就可以静等美食出锅了。小妹儿我呀每天都会分享一些简单又好吃的家常美食，每一道菜呢都详细不翻车。点进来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，如果每天不知道吃什么做什么的，可以到我的主页翻一翻看一看。我主页已经更新了几百道美食视频了，说不定对咱们有些帮助。小妹儿同时也在这里呢，祝所有的朋友家庭和睦、子女平安、身体健康、事事顺利。感谢大家的支持。电饭锅已经自动跳了啊，咱们打开来看一下。哇，特别香啊！看一下这个卤蛋已经上色了啊，咱们拿起来一个看，特别的 Q 弹啊。这个时候呢，咱们先不要着急啊，先给它放在锅里面，然后呢，这个时候咱们就不要插电了，给它放锅里浸泡1个晚上，第2天呀，它会更加的入味。已经焖了1夜了啊，咱们捞出来看一下，这个时候啊，它已经非常的入味了，看这个颜色非常的鲜亮，哇塞，看着都非常的好吃啊。以后啊，咱们要是想吃乡巴佬卤蛋了，你就可以像我这样做一锅啊，看，特别漂亮啊，看一下，特别的 Q 弹。掰开一个看一下里面啊，哇，看里面也已经腌得很入味了。咱们来尝一个，哇，这个卤蛋吃起来特别的好吃 ，QQ 弹弹的。这个蛋白吃起来特别的筋道，蛋黄呢也很好吃，咸香入味，强烈推荐姐妹们在家里试一下。关注我，做菜不翻车。